大家好，我们接着讲这个加拿大税务居民啊。那么我们上次呢讲到这个 meaning of ordinarily resident， 那么好，我们看下去啊。好，我们看看这句在这里啊。In determining the residence status of an individual for purposes of the act, it is also necessary to consider subsection 253.Which provides that in the act, a reference to a person, person resident in Canada includes a person who is ordinary resident in Canada. who is ordinary resident in Canada in Thompson.In Thompson 啊，所以我们先看这一句啊。那么 ，in determining the residence status of the individual for purposes of the, it is also necessary to consider which provides that in the act a reference to a person resident in the Canada includes a person who is, ordinary. 那么，关于这决定啊，这你的居税务居民啊，这个状态的时候啊，那么也有必要去考虑这个250啊三section subsection 2503，然后在 subsection 这个2503里面，它提供了什么？提供了这个有关于在这个法律啊税务法里面有提到一个叫 person resident， 那个法律税务法里面提到的 person resident includes a person who is包括啊一个人啊，一个 person including a person who is ordinarily 啊，他是通常的住在加拿大啊。那么因为那个里面一提到啊，等于说是通常的住在加拿大。什么叫通常的住在加拿大？通常的加拿大居民啊。那么在这里呢，他比较混淆啊，就是说关于这个 resident 啊。那么他现在这个 resident 是不是专门是讨论的范围，专门是税务居民，还是他现在是从一般的居民的居住居民的概念在讨论？这个呢，我们就不清楚啊。从这个我们得看下去，看看下面的线索，然后呢倒推上来，看看他这个。那照理啊，对吗？照理呢，就是说我们现在应该是谈的是税法，对不对？那么谈的税法呢，就是说那我们谈的是个 act。那么呢，这个所有的这些呢，都是税务居民讨论的这个所谓的 resident 也好 ，residence 也好，都是税务居民或者税务的那个居住地，这些都是税务有关的啊。照理呢，应该这样理解，而不是我们同时说就平时所说的居住居民啊。那么到底最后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们现目前啊看不出来，很难看出来啊。那么我们只能继续看啊。但是呢，这不影响我们啊，对于这个文件的这个解释啊，这个呢影响现在问题不大啊，等于说问题不大。等到我们发生问题的时候啊，我们再看这里呢，非常的模糊。对这个 resident 是不是 a tax purpose 的 resident 啊？那么好，然后我们看这后面啊 ，in Thompson 啊，SDJ 啊。Held that one is ordinary resident in the place where in the settled routine of his life, he regularly, normally or customarily lives. 啊，那么在那个 Thompson 那个案子里面，那个大法法院的案子里面，又是就去前面那个案子里面，那么这个法官啊叫 Easter Jail， 那么是另外一个大法官。另外呢，他说啊是什么意思啊？他说关于这个人啊是税居民的话，税或税务居民啊，他是通常的税务通常的居民啊，通常的居住者。那么就是 ordinary 通常的，在一个地方啊，什么叫通常的居住啊？就是他在这个地方啊，in the settled routine 啊 ，where in the settled routine 的 he 他呢就是说通常的住在那个他一个平时的他生活的啊，通常的生活啊，这句话也非常的绕口，就反正这个意思，他通常在这里生活的，他就是通常在这里的居民啊，就这么个意思啊。好，那么
那么我们继续看下去啊。那么这里呢，基本上讨论那个大最高法院的那个案例啊，最高法院的案例啊。那么在后面啊，后面我们看 in the same decision 啊 ，RJ stated that the expression ordinary means residence in the course of the customary mode of life of the person concerned, and it is contrasted with a special or occasional or casual residence 啊。那么同学们，这个通常啊。跟什么对比的？就是说，跟什么对比的？跟 special 特别的，或者是偶然的、偶尔的，或者说casual 就是也不是经常的，偶然的，意思并不是经常的，不是通常的啊，就这个相对。And in the same decision 啊。I just said that the expression ordinary residence means the residence in the course of the customary mode of life. 就是说他是通常的啊，这一个人的生活的那个居住啊，就是说这个人的就是说习惯性的啊，就这么居住在这里。而这个呢跟呢就是特殊的或者是偶尔的occasional, 比如度假这种就是 occasional 啊，或者是casual 嘛，就是也是一种不是啊，什么叫 casual residence 啊？就是随便去住住，随便去住住的，这叫 casual 啊。然后后面来说 ，the general mode of life 啊 is therefore relevant to a question of its application 啊。所以呢，就是说呢，那么就是说这个一般的生活状态啊。通常的生活状态啊，这个呢就有关系了，relative to a question 啊，to the question of its application。那么对于这居住的那个这个问题啊，具体的应用的时候啊，那么这就是说我们在定义这个通常的居民的时候啊，那么这个通常的生活方式啊，通常的生活方式啊，就是有关的。这个是有关的啊，然后呢是 Justice Rand also went on to say that ordinary residence can best be appreciated by considering its antithesis, occasional or casual or deviatory residence. 那么呢，大法官 Rand 呢又说了，他说呢就是说通常的居住啊，最好呢就是说你能理解它，通常理解它最好跟什么对比。啊，应用对比你就更好的理解，跟什么对比啊？跟那个 occasional 啊，偶尔的啊，比如说度假就是 occasional 的，或者是 casual 随便住住的，或者是呢跟 deviatory 就是不是正常的啊居住啊，比如说去访住在人家家里面或者什么在那个地方去访客，这种 deviatory 跟他平时的那个叫 general mode of life 啊。那不一样的啊，这个呢，就是说，那大法官这一点呢说的也是比较好，就是说他呢，你定义这个通常的居民啊，通常的居民呢，你不太好定义，就直接的定义他不好定义，你呢去理解呢，最好呢，你跟他的相反的来对比，那么你就可以很容易理解了。那么相反的就是什么？跟这个通常相反的就是什么？就是 occasional。or casual or deviatory 啊，这个 residence 啊，那么我这个我们好理解一点啊。那么好，后面 the latter would seem clearly to be not only temporary in time and exceptional in circumstance, but also accompanied by a sense of transitory and of return 啊。那么就是说这个后面这个啊，就是说临时的、随意的或者是什么，这个呢，就是说。看上去啊，很明显的，看上去 seem clearly 这个词，同学们，他这个大法官的用词啊，太讲究了。其实这两个词矛盾的啊，一个是 seem， 一个是 clearly 啊 ，seem 就是不 clearly 啊 ，clearly 就不是 seem 啊 ，seem 是看上去啊，那么看上去很清楚啊，看上去很清楚的就是说。这后面这种情况啊，随意的或者是偶然的或者是不正常的这个东西啊，很明显的他说就是什么就是不仅仅啊在时间上面是暂时的啊，然后呢在这个考虑这个周围的事情的时候，这特例啊，
比如说你度假，度假这个东西啊，就不是是 exceptional 啊，你不是一年一直在度假，对不对？你怎么每年也有两三个星期去度假啊，对不对？这个就 exceptional 了，不仅仅是这个时间上面，或者是他的考虑他周围的一些事情上面，他是临时的，等于说啊啊，而且啊 ，but also 啊，伴随着什么？伴随着一种什么什么什么感觉啊？给你一种什么感觉啊？它是临时的，暂时性的，而且呢，有一种返回的一种概念在里面。什么意思啊？比如说你去度假，你出去度假到国外去度假，或者到别的省份去度假以后，你后面还得回来啊，有这么一个意思，一个 sense 在里面啊。这个呢，法官就说的比较好了，对吧？他是用对比的角度来，就是说你这个普通的这个居民啊，你如果出去就在某别的地方住了一段时间啊，你还是会回来的，你不是永远的待在那边的啊，不是就啊就这个意思啊。所以呢，这个里面有对比啊，后面再说了。The meaning given to the expressions "resident" and "ordinary" as stated by the Supreme Court in Thompson have generally been accepted by the court 啊。那么呢，就是那么这个就是说最高法院啊，在汤姆森这个案子里面呢，对于这个 resident 或者是 ordinary resident 啊，这个他的解释啊，那么一般现在法院都接受啊，法院都接受这个他们的解释，1946年那个案例的解释，现在都接受这个含义了。什么叫resident 啊？什么叫 ordinary resident 啊？那么好，那么后面了啊。To determine resident status, all of the relevant facts in each case must be considered, including residential ties with Canada and length of time, object, intention, and continuity with respect to stays, with respect to stays in Canada and abroad. 那么这一句呢就总结性的了，就是说要考虑你的那个居住状态啊，那么就所有的事实啊，所有的都要考虑，所有的都考虑，包括什么？包括你的居住联系啊，跟加拿大的居住联系，以及呢时间的长短，还有呢是 object 就是你的目标啊，或者是你的意图 intention， 或者是你是连续性啊，有关于你在待在加拿大住的时间里面，这个通通要考虑啊，这个就是啊。那么我们看下一啊。1.9 An individual who is ordinary resident in Canada as described 1.6 to 1.8 is considered to be factual resident 啊，那么就是说前面两节啊，考虑的那个 ordinary 普通的，通常来说是税务居民的话，在前面两个，那么也被认为是什么事实上的 factually。 那么同学们，他这里要注意啊，他都用了一个副词啊，那么为什么他们这么用啊 ？factually， 那么我们现在就不计较啊，他这个东西到底怎么回事？我们以后再看看他到底怎么回。这个语法上面的英文文字方面的，我们不咬文嚼嚼字啊，这意思。那么也是会被考虑，那个就是说 ordinary resident， 也就是 factually， 就是也就是 factually resident in Canada 啊。那么啊，其实这种都是同义词啊，近义词啊，就近义词，其实意思都一样。你咬文嚼字在这里，其实意思都一样。Factually resident 跟 ordinarily resident 是一回事啊。Where an individual is determined not to be factually resident in Canada, they may still be deemed to be resident in Canada for tax purposes by virtue of 是不是啊？那么这个后面又来了。当你被认为啊，并非是实际的加拿大的居住居民，并不是实际的，那么呢，你呢还是有可能啊，被认为是一个，还是可能被认为呢是加拿大的居民，啊，就从加拿大税务居民，就说就是这个呢，他讲清楚了 ，for tax purpose， 啊，就是说在那个，那么你就是。并非是实际的一个居民呢，那么你呢还是被认为啊
在税务上面来说啊，在税务上面来说，尽管呢，你有这边 not be 你尽管上面你实际上面不是加拿大的居民，那同学们这里呢，这个呢是居民。啊，那么，这个是居民，并不是税务上面的。那么后面呢，他被认为了 to be resident for tax purposes 啊，然后根据这个，那还是被认为是居民啊。那么这里的居民都不是税务居民。那么就是说啊，怎么说呢？就是说这里的居民，这里的 resident 本身并不是那个税务上的定义，但是他后面你被认为啊。从这个税务的角度来说，你还是被认为是一个加拿大居民，那么就是加拿大的税务居民了啊。那就这么说啊。那么从这个地方来考虑啊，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说前面的那个 residence 什么的，我估计基本上那个 resident 跟 residence 啊，基本上是居民啊，并没有特定是指那个税务啊。但是呢。它呢是跟税务有联系的，在税务上面呢，你可以这么认为啊，等于说，就是你不算呢，你实际上面你并不是加拿大的居民，并不住在加拿大，你呢也有可能呢被认为是加拿大的居民，啊，在税务从税务这个角度出发啊，等于说这样啊，然后后面是 in certain situations 啊，在这怎么讲 ，an individual who would otherwise be actually or deemed resident in Canada may be deemed not to be resident in Canada pursuant 啊，那么在某些情况下面，就是说你呀、啊，本来呢你是被认为呢是实际上面或者是认为呢你是一个加拿大税务居民，那么这里是税务居民，加拿大税务居民也可能呢在这某些情况下面，你可能被认为啊并非是加拿大的税务居民。啊，那么这个呢，就跟我们前面碰到的，你两个国家嘛，对不对？你待在另外一个国家，另外一个国家认为你是税务居民，那么加拿大就认为你并非是加拿大的税务居民啊。这个哈，那么我们再看下去啊。那么就是 factual resident leaving Canada， 当你在那么同学们这个样子啊，这个是特殊的情况。当你在离开加拿大的时候，那么呢，再关于讨论一个是实际的那个居住啊，然后呢，这里呢是。那么这里呢，讨论到两个概念了，一个是叫 residential ties in Canada 啊，那么我们现在看就是要看什么叫 residential ties in Canada 啊，那么好，the most important factor to be considered in determining whether an individual leaving Canada remains resident in Canada for tax purposes is whether the individual maintained residence with Canada while abroad 啊，那么这一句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当你要离开加拿大了，你离开了，那么最重要的事情要考虑的，在决定你是不是还是加拿大的税务居民，等于说你离开了，那么要考虑你是不是还是加拿大的税务居民的，那么就要考虑你最重要的 the most important factor 啊，最重要的因素啊，就是考虑啊，你是不是跟加拿大，当你居住在国外的时候，你是不是跟加拿大保持着那个居住联系。啊，这点，所以呢，关于税务居民这个方面呢，其实我们现在讲到现在已经很清楚一点，就是说你跟这个加拿大或者是说国外有没有居住联系啊 ，residential ties 居住联系啊，这个是最重要的啊，明白吗？这个是最重要的一个因素啊。While the resident status of India 的Can only be determined on a case by case basis after taking into consideration all of the relevant facts. Generally, unless an individual serves all similarities with Canada upon leaving Canada, the individual will continue to be a factual resident of Canada. And the subject to worldwide. 啊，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啊？尽管呢，就是说你呢，到底最后啊，考虑你啊，就决定啊，你这那个居住的那个地位啊，到底是不是税务加拿大税务居民啊？非税务居民要考虑到你的所有的情况啊。那么就是说，尽管呢是这么一个事实，你要决定的时候是每个人的情况都不同啊，等于说大家都要单独考虑的啊。Generally 啊，那么通常来说呢。那么但是呢尽管是这样，就是说每个人的情况都不同，都要分开来考虑的，
大家要考虑每个人的情况都要考虑。但是呢，通常来说 ，generally speaking， 通常来说啊，除非啊你离开加拿大的时候啊，把所有的重要的跟加拿大重要的联系啊都切断了，啊，除非在这种情况，那么你呢？仍然呢是一个实际上面的加拿大的那个一个税务居民，等于说你除非把它去了，要不然的话呢，你往往啊还是被认为啊是一个加拿大的税务居民，然后呢你还是要全球那个收入交税啊，就是这样啊，就说哎，你虽然你离开了加拿大了，那么如果你啊不切割这那些很重要的、很显著的跟加拿大的那个居住联系的话。你还保留着等保持着，那么你还是会被认为一个事实上的加拿大的税务居民啊，就是那么好。那么呢，下面呢他要讨论一点呢，就是说什么叫重要的税务居住联系。前面讨论的是居住联系，在加拿大的居住联系，对不对？那么后面呢是他讨论什么叫重要的居住联系。那么 ，the residence of an individual that will almost always be significant resident for the purpose of determining residence status of the individuals。那么什么样的那个就是居住联系啊？是属于重要的啊？永远呢、啊，几乎永远是被认为是重要的啊。那么就是说什么叫重要的居住联系？啊，在决定你的那个居住状态的时候啊，那么最重要的居住联系啊有几个？那么我们前面已经提到了，我们再讲一下 dwelling place 居住的地方啊，居住的地方啊，那么什么叫居住的地方啊 ？dwelling place 啊，居住的。那么一般嘛，就是说你是有自己是不是有自己房子，或者说你是不是租了一个房子？你住的地方啊，你住的地方。啊，这个是第一个要考虑的，然后呢，下面的一个你的配偶，啊，你的配偶的状况，啊，你配偶是不是跟你待在一起啊？这个，你的配偶还是跟你分开还是怎么样啊？还有一个是你的子女，啊，你的 dependents 啊，这三个配偶子女怎么等于说你这个家对不对？你是不是把加拿大作为一个家？啊、这个呢，三个其实。这个三个合起来啊就是你的家了，这个概念啊，我们就前面一直说了什么叫家啊，这个家啊有三个因素，就是这个三个因素组成了一个家的概念。第一个就是你有一个住的地方啊，第二个呢就是说你呢有配偶啊，跟配偶在一起啊，然后第三个呢你跟小孩在一起，如果你有小孩的话，如果你有配偶的话啊，反正是那么这三个成分啊就组成了一个家。那么所以这么说来呢，如果你在加拿大有一个房子，你住的房子，然后呢你的配偶呢又住在这个里面的，然后你的小孩呢也住在里面的，那你就有跟加拿大有很显著的、很明显的居住联系啊，很显著的居住联系啊，很突出的 significant 啊，很突出的那个居住联系。啊，就这个这个就这个定义啊。好，那么我们再接下来看啊 ，Where an individual who lives Canada keeps a dwelling place in Canada, whether owned or leased, available for his will be considered to be a significant resident with Canada during the individual stay abroad 啊。那么就是当你离开加拿大啊 ，Where an individual who lives Canada。你呢？但是呢，你呢保留着一个居住的地方，在加拿大呢，保留了一个居住的地方。不管呢，你这个房子啊是自己买的还是租的，啊，然后呢，这个呢是 available for his or her occupation， 然后呢，这个地方呢，能够让他去占有的，等于说他回要去住就可以住，并不是这个地方等于就空着的啊，这个地方是他可以去住的。Occupation 就是住，这里的 occupation 就是占据的。That dwelling place will consider the significant。那么这个地方，这个居住的地方呢，就是被认为啊是一个显著的
resident tie 就是一个居住联系，跟加拿大居住联系。那么哪怕呢，尽管这当你呢并不是不待在这里，你在国外，等于说你人在国外，但是呢你在加拿大有一个房子，这个房子不管是你自己拥有的还是租的，但是它是空着的，你呢好随时随地回来住的啊。就是你不一定是空着啊，比如说有别人住也好啊，你的妻子啊，你的孩子啊在住，那不管，反正你是能够回来随时能住的。那么这个房子啊就被认为是一个什么显著的那个居住联系啊，就是有这个呢，就是谈到具体房子了。当你不在加拿大的时候，你在加拿大房子啊怎么算？好，然后呢是 however，if an individual leases a dwelling place located in Canada, to a third party on arm's length term and conditions, the CIA will take into account all of the circumstances of the situation.Including recent period and the third party, the real estate market at the time of the individual departure from Canada and the purpose of the stay abroad, and may consider the dwelling place not to be a significant with Canada except when taken together with other residential ties. See, blah blah blah. 那么这一段，这句句子长了啊，这一句句子长了啊。那么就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你当你离开加拿大，你呢把你的住的地方出租了啊，出租给第三方了啊，但是呢是 on arms 来说，什么叫 on arms 啊？这个第三方这个人跟你有关系的啊啊啊等于的。那么这种情况下，比如说你的亲戚啊啊兄弟姐妹啊啊等等的啊，你出租给家里亲戚了，或者是出租给朋友了，这种呢叫 on arms 那样子啊，就是说你跟你有关系的。那么呢加拿大税务局啊要考虑什么？考虑所有的状况，考虑你的所有的状况，包括你跟那个出租第三方的关系啊，然后呢还要看那个离开的时候啊，你离开加拿大的时候啊，这个房地产市场的情况哈，还要考虑房地产，还有啊要考虑啊你在国外啊，待在国外的目的是什么？啊，这个都要考虑的，啊然后呢，哎呢，没肯睡的，那个，然后呢，这个再考虑一下这个情况，有可能啊，认为啊，这个居住地啊，啊，并非是你的一个显著的一个叫什么？显著的一个居住联系，啊。就是说有些特殊的情况，就是说比如说你这把这个房子出租了啊，出租给朋友啊，出租给什么，然后出租的，那么实际上这一段呢就讨论你出租，如果你出租的话那么怎么算啊，你出租的话呢他要考虑，还要考虑其他情况啊，然后考虑下来呢，那么有可能啊你呢这个你原来的你租的你转租了，等于说啊你转租了，你我自己家自己买的房子，比如说你出租了，那么这个地方啊，这个居住地啊，这个住的那个地方啊，这屋子啊，就是说这个 dwelling place 就是一个房屋子啊，这个屋子啊可能呢就会算你啊没有跟加拿大，不会算你啊跟加拿大有显著的这个居住联系的。等于说他可以不算了啊，除非呢 except when taken together with other residential ties 啊，除非啊怎么样啊，就是说你还考虑到其他的就是那个居住联系，因为呢他考虑你这个房子是不是属于你的一个显著的居住联系呢？他还要考虑你的其他的居住联系的啊，你等于说综合其他的居住联系来考虑起来，有可能呢，你这个房子啊，还是被认为呢是一个显著的那个居住联系，也可能呢，你这个居住房子啊，是不是那个显著的居住联系啊？那么一个个来，实际上这里呢，他这一段呢讨论的是什么？讨论着你房子啊。你的房子啊，你留在这里空着怎么样？然后呢，你呢租给
啊，你的有第三方这个情况啊，那么这个情况啊，好，那么这一段，这一段是 if an individual who is married or cohabiting with a common law partner leaves Canada, individual who is married or cohabiting, but his or spouse or common law partner remains in Canada, then that spouse or common law will usually be a significant tie with Canada during the individual absence from Canada. 啊，那么好，那么这段就是你呀、啊，你是结婚的，然后呢，或者是你是结婚的，或者是你呢跟你的配偶啊。Or cohabiting, or even who is married or cohabiting with the common law that leaves Canada. 就是说你是结婚的，你是结婚的，或者是你呢跟你的那个你的配偶啊，或者怎么样是同居的啊，住在一起的啊，就一间房子，然后呢你呢离开了加拿大，但是呢你的配偶或者是你的同居的那个叫配偶，或者是叫配偶，或者是那个 common law partner 叫什么？我们中文翻译成什么？配偶叫 common law partner 啊，我这里不翻了。common law partner 就是你的伴侣啊，伴侣啊，你的伴侣，你的配偶或者是伴侣啊，这。你的伴侣呢还待在加拿大，你那时候离开加拿大，但是你的伴侣啊或者是配偶啊还住在那边，等于说还在加拿大，那么你的那个，那么你的伴侣啊，你的配偶啊就会是一个什么就会是一个很显著的跟加拿大的那个居住联系啊，当你离开的时候，那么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当你离开的时候你的伴侣啊还如果还住在加拿大的话呢，你的伴侣啊就算是一个很对于你来说，你的伴侣啊就算是一个显著的跟加拿大的居住联系啊，这个前面都说的，因为你的配偶待在加拿大嘛，那么你当然算你是，因为你的伴侣呢算说是一个本身就是说伴侣呢算作是一个显著的居住联系的，那么你现在的伴侣待在加拿大，那么肯定是算你呢跟加拿大呢有一个显著的居住联系。 Similarly, 同样的类似的啊， If an individual with a dependence leaves Canada but his or dependents remain behindThen those dependents will usually be considered residents with Canada. While the 同样的你的子女，就是你离开了，但是你的子女呢还在加拿大，那么你的子女呢也会被认为啊是你呢在加拿大的一个很显著的居住联系，这肯定的。反正就是说你的配偶啊，你的 family 啊，你的 family 的成员 ，immediate family 的成员，就是你的配偶子女。这种呢都是你的 immediate family members, 那么这些 members 如果他们还待在加拿大的话，那么就是你的一个跟加拿大显著的一个，就算是你跟加拿大有显著的居住联系啊，明白吗？那么说 where the individual was living separate and apart from his partner prior to living there by reason of a breakdownOf their marriage or common law partnership, that is will not be considered similar. 那么这个呢是特殊情况。那么我是 living separate apart from the prior. 当你啊在离开加拿大以前，你已经跟你的配偶啊或者伴侣啊已经分居了啊。由于啊，也就是说婚姻上面的原因啊，婚姻上面的那个破裂，婚姻破裂，或者是那个伴侣的那个关系破裂啊，你们分居了。以前你离开加拿大前面就分居了，那么呢你的伴侣或者配偶就不会被认为是你的一个显著的加拿大的居住的那个居住的联系了。那你分开了嘛，分居了嘛，不太大了，因为你们感情破裂了或者怎么样，分居了或者离婚了啊，这里他没说离婚，说分居，那么离婚那也肯定也算，对不对？
反正是你跟他不搭嘎的，那么当然了，他不会算你是那个的啊。好，那么这个呢是就是这里说的呢是 significant 的 resident， 那么就是说我们说等一下啊 significant resident。好，那么下面呢我们要讨论的是什么？是 secondary resident， 就是说次要的居住联系啊。前面讨论就是主要的显著的啊，那个居住联系。那么现在呢要讨论次要的啊，那么什么叫次要的啊？那么次要的是那个居住联系啊，那么。Generally, secondary resident must be looked at collectively in order to evaluate the significance of any one such time. 啊，那么通常来说，他说次要的那个居住联系啊，一定通常来说要怎么样？要把所有的这些次要的这些联系啊，要一起来看的啊。不能单个看的，那么前面那个显著的那个联系啊，你可以分开来的，比如说你的房屋和你的配偶啊，这个是分开，还有你的子女，这个都可以分开来考虑。但是呢，你次要的那个居住联系啊，你必须一起来考虑的，为了来评估这个它的那个重要性。就一般性问的时候 ，any one such time 啊，那么你就说要评估啊，每一个，等于说你要评估每一个次要联系的，次要的联系，我们现在省略了，就讲联系啊，不要老是居住联系居的，就是联系。你跟加拿大的联系啊，你就说次要联系啊，你所有的都要来结合起来考虑，然后呢再考虑这个特定的这个联系啊，是它的考虑它的重要性啊。然后好，那么就是说 for this reason 啊， it will be unusual for a single secondary with Canada to be sufficient on its own to lead a determination that an individual is factoring in Canada while abroad 啊。那么所以啊，他说正因为如此啊，他说啊，如果啊单单是只是一个，等于说单单只是一个次要的联系，跟加拿大次要的联系单单一个呢，通常呢是不够的，通常是就是说单单如果你是有一个跟加拿大次要联系呢，是不足以什么呀，不足以呢就是说让你啊，让税务局或者怎么样得出一个结论啊，就是说你呢是在加拿大呢是一个实际居民，当你人在国外的时候啊，单单凭一个次要的那个居住联系啊，不足以啊对你做出一个判断，就是说你是加拿大的实际税务居民啊，就这样啊。那么后面是 secondary residential ties that will be taken into account in determining the residence of an individual while outside 啊。然后呢，好，后面呢就是说 secondary ties that will be taken into account in determining the residence status of an individual while outside。那么就是说这个次要的那个税居住联系啊有哪些，当然考虑你那个决定你那个这次要的有哪些，要考虑的有哪些。那么这一段实际上我们就可以看出来，就是说当他考虑决定你判你是不是那个加拿大税务居民的时候啊，就是说次要的那个税务居住联系啊，他要一起来考虑的。但是呢主要的呢它可以分开的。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如果是主要的啊，主要的联系啊，那个显著的那个居住联系，比如说它可以分开来。什么叫分开来？比如说你有妻子和小孩，但是呢如果你的妻子配偶在加拿大，那你就算是主要的，那你就凭这一点就可以呢，就是说等于说决定啊判你啊是加拿大的实际的税务居民，或者你的妻子在外面，但是你的小孩在这里，那么就凭这一点也可以判定你为加拿大的税务居民。还有一个就是说，如果你的妻子小孩哪怕就算在外面啊，然后呢但是你又有一幢房子在这里，然后是你随时随地能回来住的，就凭这一点他也可以判你为一个加拿大税务居民，哪怕你在国外，
啊，明白吧？那么这个里面就是有一个区别，就是说主要的那个主要的那个叫居住联系跟次要的这居住联系啊，这个里面有一个区别，就是主要的税务居住联系啊，可以一个一个单独出来考量的啊，就凭一个呢，他就可以判你是加拿大税务居民，但是呢，你次要的不能一个一个的。要综合起来考虑，把全部的都考虑进去。那么次要的那个税务联系有多少啊？居住联系有多少？那么就下面这么多。那么一个，比如说 personal property in Canada 啊，个人财产，在加拿大个人财产，比如说家具啊、衣服啊、车子啊，啊，然后是娱乐的那个车子啊，啊，就反正是交通工具啊，车子啊，你买的车子啊，然后是。第二个是什么？ social ties， 我看了 membership Canadian Regional Region， 比如说那个社会联系，你跟加拿大社会联系，比如说你是不是宗教组织的那种联系啊？我们前面说过的这个啊，然后是 economic ties， such as employment with the Canadian employer and such as employment with the Canadian employer and active involvement in the Canadian business and Canadian bank accounts in the savings of credit card 啊啊这个啊。经济上面的联系，跟加拿大经济上面，比如说啊，你呢在尽管在国外，但是呢你呢是加拿大的雇主，你呢在国外的海外的一个加拿大雇主那边工作，然后呢就是说在加拿大呢有那个叫什么，你在加拿大呢有活动，在加拿大一个公司啊 business 啊有活动，而且呢有加拿大银行账号，然后退休金啊也退休计划。或者是信用卡等等诸如此类啊，这个金融经济方面的，然后是 landed immigrant status or approved work permit 应该的啊，就是说当你是成为陆地移民啊，陆地移民的状态，或者是你有那个工签啊，你有在加拿大打工的那个工签啊，这种呢也算是。次要的跟加拿大的联系的啊啊啊，明白吗？但是呢，不能单独考虑，又所以的，还有一个就是什么 ，hospitalization and medical insurance coverage from a province 啊，就是，那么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 hospitalization 就是住院或者是医疗的保险，就叫医疗的保险，有一个省份、啊、给你的医疗保险，你还保持着那个省份的那个给你的那个医疗保险。啊，医疗保险你还保留着，然后呢 ，driver license 啊，那么你驾照咳咳，你的驾照也算的啊。然后你的 vehicle， 你的车子，你的车子，在每哪一个省份注册的车子，然后后面是 a seasonal dwelling place， 因为看得到 list 的 dwelling place refer to 啊，那么。那么在加拿大呢有一个季节性的一个住所，什么叫季节性住所？你来度假的，一年来一次的，什么季节？季节性的啊，是一种季节性的住所，或者是一个什么，或者是一个你租的一个住所啊，你这个也算了。然后是 a Canadian passport， 你有一张加拿大护照，你是加拿大公民，那肯定要当然算你跟加拿大有居住联系的了，这毫无疑问啊。然后是Membership in Canadian unions or professional organization， 就是说你呢是加拿大的那个工会成员，还有呢，或者是你是一个专业组织的一个成员啊，这种呢也算是次要的那个居住联系里面的啊。好，那么后面呢就是说，好，那么后面呢，最后呢，就我们再我讲一下这个 other reason。那么除了主要和次要的那个居住联系以外呢，还有一些其他的居住联系。然后呢他说呢 other reasons ties that the court have considered in determining the resident status of an individual while outside Canada and which may be taken into account by the CIA include the retention of a Canadian mailing address, post office box,or safety deposit box, personal stationery, including business cards, personal stationery, including business cards, showing a Canadian address, telephone listings in Canada, and a local Canadian newspaper and magazine subscriptions.
啊，好，那么这个其他的，那么除了前面要考虑的一些东西以外呢，还有呢，就是说法院啊，或者是那个叫什么税务局啊，在考虑还会考虑其他的，你有什么啊？比如说你有还会考虑其他的一些你的居住联系，比如说你有一个 Canadian， 你有一个加拿大的那个邮寄地址，或者你有个加拿大的邮寄的那个信箱。加拿大邮寄信箱，或者呢，你有一个银行的一个 deposit box， 你有一个 deposit box 啊 ，deposit 就是银行的那个保险箱啊，我们叫银行的保险箱，或者是你有个人的一些名片，比如说啊，包括你的名片啊，你的生意的名片啊，上面呢显示了有加拿大的地址啊，然后呢是还有呢你的在加拿大的那个。电话簿上面你有电话列在上面的，或者是呢你有订阅那个加拿大的报纸或者杂志，这种都算啊，这种比较小的啊，但是它都算的，它都会考虑的啊，等于说啊，these residents are generally of limited importance except when taken together with other or with other factors such as those 啊。那么这些啊，现在这些描写的，一般来说呢，就是说重要性就不大了啊，对不对？没有这有限的啊，重要性说起来有限的啊，就是说你什么，比如说你订了加拿大的报刊杂志啊，对啊，或者说你有一个 mailbox 啊，就是你有一个保险，银行里面有一个保险箱啊，租了一个保险箱，这种都是非常次要的，啊啊，但是他说啊，except， 但是啊。当他跟其他的那些居住联系一起在考虑的时候，那可能也会变得重要，啊啊，也是 significant 的啊。他要等于说，他这里大家都要综合考虑，等于说单独了你就考虑了，这种呢都没有什么重要性的。但是呢，你跟其他的那个居住联系啊，来一起来考虑的时候，那么有可能呢，他这个呢也算是啊举足轻重了哈，啊，是不是？好。奥特曼，好，那么就是说，那么下面呢，一节呢，就专门要讲这个通常的啊，普通的税务居民，就是普通的税务居民啊。我们这里呢，就当他是这个 resident 是税务居民，普通的、通常的、常规的啊，常规的税务居民这个定义啊，它的什么地方用啊？它这个 term 啊。这么讲法，在什么地方用 application 就用，在什么地方它会用到这个 ordinary 啊？这个呢，就是说下面呢就讨论这个问题了。那么好，那么今天呢这个视频就做到这边，那么下面呢我们继续要讲啊，今天就讲到这，谢谢大家啊，再见。